Hello everybody, welcome, welcome, welcome. 今天很特别哦，我的家做了一点点小小的改造，就增加了一个展示橱，让我们的房间整体看起来更加的高级一点，然后我们的储物也得到了相对应的空间去储存我们的那些零零散散的东西。然后现在在装着，然后我就先吃我的早餐先，早餐就这样简单。来，各位，哪个时间跟大家更新一下？最近我又刚出国回来，同样的费用全部都是由澳大承包。有在 follow 这货币兑换市场的各位，就会知道马币最近有上升的空间。我呢就看准了机会，把学会的技能发挥起来，赚到的钱呢就可以像我这样子当做旅游基金，毫无负担。这个就是我在澳大学习之后的成果。在 APP 里面呢，你可以找到非常多的专业的培训，全部都是免费的，让大家去学习。最近呢，新的 Space 已经更新了。大家可以从 APP 里面直接获得最新的新闻还有信号。Okta 是一款屡获殊荣的交易应用程序，诚信的用户超过4000万，绝对值得信赖。同时 Okta 还拥有 MISA 和 FSCA 的认证，大家都可以在网上去查询哦。Okta 呢，对我而言就是可以当做额外的收入来源，差价就等于你的利润。Okta 还提供了快速的提款和简单流程的存款，最低的存款金额约为马币100。截至目前为止，三个交易者当中就有一个是使用 Okta。不管你是 Apple 用户还是 Android 用户，都能够用我以下 description 的连接去进行下载。来好啦，我的粉丝的特别待遇，使用我这个 promo code 来下载注册，可以享有 100% 的存款奖金。时间有限啊，以上这些都不是投资建议，各位切记，投资有风险，必须要好好的学习投资的知识才来开始。21岁以下都不可尝试，请慎重对待。那么我们就继续看影片吧。这个是他们给我的那个图，就是会长这样子啦，你们会看的你们就看啦，阿嘎阿嘎看这样子。然后现在是弄着差不多，我看是65%，然后它高度就搞到那边，上面应该还是会上到玩具啦，然后它的空间就降大。他们呢就来自 Slider Drop 的，我们这次就以合作的形式去进行这一次的合作。他们提供的这个材质呢真的是相当好的，选到比较就是在 standard 里面，然后这一个他们的木料是很厚实，我是蛮推荐他们家的材料的，我真的很喜欢。当然是 design 给我，这边是可以放两只的 battery， 然后那边放一只 battery， 但是我再考虑一下看这个位置，如果放 battery 的话是感觉有点浪费，因为人来也看不到，可能拍摄的时候，所以就很难了，我自己再衡量一下。安排了哦， Vincent 帅哥来帮我弄这个沙发，你自己看。哎呦，你们啊真的是要定期的清理啊，你们的沙发、你们的床，如果长期下来没有去清理的话啦，会累积很多灰尘、螨虫那些东西，想到我就觉得蛤蜊。然后今天呢，我还安排我嘎嘎来帮我打扫我的家。 OK， 这一些都不是重点，今天的重点，今天这一支影片呢就是要来 house tour， 我自己期待了非常久，想要出这个影片给你们看的，只是讲说我还没有整理好。对，我今天我安排完所有东西，在今天完成，我就可以跟你们分享我搬进来这间家的一个感想，然后我的整间家的那个氛围，主要就是这个就是我跟 Jasmine 打造出来的属于我们两个人的一个小小的天地，跟大家分享。从这边开始介绍好不好？你可以看到有这个啦，这个大家应该都不陌生嘛，因为这个跟了我们搬了几间家了，然后它的容量就是可以拿来装非常多东西哦，我们的一些 refill pack 啊，一些 refill 的东西全部都会再放在这边，然后电池，然后还有这些杂不浪仓啊，这些粘纸啊，这种用具，总之就零零乱乱的东西啊。然后这边就有口罩啦，跟这个啦就啊没有那么好接受。然后这边一个门开了，就是我的 store room 跟我的洗衣房，就比较简陋啦，大家不要介意啊，因为我们实在是太多东西哦。讲真的啦，我们啊这一趟我们也算是很厉害哦，因为我们的东西是多到，原本我们是住4层楼的嘛，4层楼的那一间家的东西是最严重够力多，然后我们就从那4层楼搬去1层楼，那一趟我们就已经解决了很大一部分的东西，还有 baby 的关系嘛，所以 baby 的东西我们也是要去 settle， 我们要把它搬去我们的Jasmine 的妈妈家，这样子一轮下来我们又 cut 了非常多东西，到现在我们的东西依然还是很多。
但是我们还是解决了很多了啦，因为我们从千四 square feet 搬到来现在的一千处一点点的 square feet， 真的是位置慢慢赶，这样不是很够用。OK， 这边呢就是我们新买的这个洗衣机，然后这个也是我们新买的一个架，可以放东西这样子。然后这个也是跟了我们很久啊，这个 store room 的支架，放我们要放的东西哦，可以放麻将啊，你看都有点歪掉歪掉这样子，辛苦你了。啊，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 Ace Miss。最近呢 ，Jasmine 有在做这团购，然后呢，我也已经用了差不多两三个月了，每一用我都会称赞一次，因为真的实在太香了。它是掺衣服再去洗的，所以每一轮洗啊，我都觉得哇，整间家都是爆香那个味道，可以推荐。OK， 这个部分介绍完了，就可以看到有大门过来，有一个鞋橱。这个鞋橱呢，就是我找 Slider 他们一起帮我弄的，然后它的那一个尺寸啊，鞋子的尺寸那些全部都是量身定做的。我跟那个负责人就讲说，我要多少宽多少长，然后我还要有这个洞，然后我还要有这个，我回家的时候可以这样子放我的鞋子进去，这样子就很好哦。然后还有一个抽屉，抽屉就可以放我们这个这些杂不当仓的东西。它的 material 也是很好，这些应该都是已经是基本款了吧，我都不用介绍太多了，就是这样子关的时候它就会就是这样子哦。走到过来就是我的厨房，厨房长这样，我就没有特别去整理干净了。我也觉得很干净啊，其实就是我之前如果说我要拍一个东西的话，我需要就是做到很像整间家干干净净，然后我才愿意拍给你们看，所以到最后就没有出到那个 video。 所以我现在我就不装了，我就直接就我现在长这样子，我就给你看这样子最真实的样子，就是这样子。还有香菇啊，那些我煮饭用到的东西，然后这个有看我们的 IG 应该都懂吧，这个是我们 IKEA Hack DIY 出来的一个 dining table， 长这样子哦。这边就有这个，这个很好用耶其实。然后这个是老婆炖燕窝的，这个不懂做么会放在这边的。然后这个是我熬凉茶给老婆的，这个这样子哦。 OK， 就不细节讲了啦，要讲起来的话我真的是很啰嗦。然后我还要称赞老婆这一趟啦，其实我很满意老婆每一个淘宝回来的东西，不然会不会中黄标，她淘回来的东西全部颜色啊，颜色色调她都选到就是类似这样子的，就木色白色木色白色木色白色，然后这样子。然后杯我们也是选这个颜色，我们的碗我们也是选这个颜色，然后煮饭用具用这个，整体看起来就会非常的一致，我煮饭起来我也心情会比较舒服一点。再搭配上我们整间家的那个氛围色调，我转一圈给你们看。是不是很舒服？然后在厨房隔壁可以看到我是没有收拾到很干净的这一个植物，就我们最近也有在学着怎样去养植物啦，就当作是一个小小兴趣这样子。然后走到过来这边呢，就可以看到有餐桌啦，餐桌这个也是新买的，我们也是精心挑选了这一个颜色这个色调。走到过来就哇真的很乱，好多东西啊，因为我昨天才刚刚弄完那一间房间的东西，所以就先放在这边先。然后就还有我的大龟背刚刚生出来，你看它又要生多一个了，真的是很神奇这个东西。然后接下来沙发，哇真的是哇现在看那个感觉真的是很舒服耶，其实虽然是很乱，但是有谁的家不是这样子的，是不是？所以我现在我要跟你讲东西是那个色调，我家的色调还真的是真的很舒服。哎不对哦，这个沙发跟那个之前我不是跟你们介绍过咯，这沙发呢就走电了，它就是这边有那个 control， 你可以躺到很低很低，就对。后来这边就是猫猫的别墅，我自己组装了这个两个，有兴趣的话就去我的 IG 看啦，我们看下一样。我看啊 OK， 看阳台，哇有我们的小花园，哇真的是好舒服啊。然后这个呢也是我老婆淘宝淘回来的，一片一片这样子运过来，石头也是一样，我们在 IG 上面有 post 了，就是我们怎样组装好这个小阳台，你们如果有兴趣的话也是可以跟着我们的影片这样子去做，我们有跟你们讲怎样做，然后在那里买连接那些东西。我到现在还没有用过，因为我们那个椅子还没有去选，还没有去买，所以我现在暂时先拿来晒衣服先。窗帘啊我们都已经有换过一轮了，之前不是这个颜色，之前是灰色的，然后我们就去买了这个米色的来搭配我们整间家，因为
戈登很重要，戈登大片嘛，大片它的颜色就影响到你整间家的一个色调这样子。OK， 所以接下来走到来这边，哎，哇，有哈基布布，这是我老婆的收藏，她也是很夸张一下，一整条都是哈基布布，没有啦，除了最后一个。这间房间是我们的衣帽间，衣帽间还真的是衣帽间。衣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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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帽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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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衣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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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鞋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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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旅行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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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耶，衣帽间衣帽间衣帽间。这边的厕所没有什么变化啦，就加了那一个吧，就这样子，拜。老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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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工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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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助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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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助理。这边就是我们的工作室，这个厨，也就是大家刚才看到的那个厨，已经完整版长这样。开个灯给你们看。哇！哇，这个很漂亮。这边还没有拍，就暂时先这样放着先。然后这边有放了这个，然后呢就不开给你们看了啦。这也是放我们的杂乱唱的东西来的，就剩这边，我早一天我再解决掉你们。OK， 我的工作室呢也是算是在昨天正式完工，正式完成我们整个的工作室的氛围样子，就是长这样子，就这样简单罢了，就是一条桌子，然后合并的，然后我们用这样子的方式，一个厨，两个厨，三个厨，两块板就形成了这样子，然后面对着那个窗口，所以我们要阳光的时候呢，拉开那个就搞定了。接下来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的大房，主人房是不是很乱呢？还是一样样子？没什么变啊，就加了一个床跟一排，也是放我们的衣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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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衣服。这边还有两个橱，然后也是衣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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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衣服。OK， 接下来就给你们看一下什么叫做色情的厕所。我真的没有想过我会把我的厕所变到这样子了，也希望大家可以接受我接下来给你们看的这个画面。准备好了吗？三、二、一。该忘记了，哈哈。这冰箱我真的超爱，因为它的容量是足够我们两口子的。主要是哦，它这个我很喜欢，就很像我现在我的午餐，如果吃不完了，我就把它放进那一边，它就会有一个杀菌的一个功能，帮你保鲜就对了。主要是什么？它是白色，我很喜欢，我真的很喜欢。还有一个地方还没给你们看到，就是恩泽，我们 Angel Baby 的，我们就把他的那个几代做成了这个，然后来纪念他呢。还有老师做给他的这个，我们把它框起来了。然后这边有猫猫啦，猫猫的骨灰，然后有刘琳达达他们送的这个，我们也把它就是放在里面了，因为会生灰尘。这是他的手作。他的手作，然后这个他送给妈妈的母亲节礼物，是我们过后才去跟老师拿的。这边还有这边点蜡烛，我们有在家我们就会点蜡烛，然后有他的照片在这边啊，这个给你们看，这是 Dream Baby 帮我们做的一个相册，之前我们拍的全家福的那个，我都没有认真去看呢。咦，我们全家福，这真的很特别。我跟你们讲，真的带你们的爸爸妈妈，你们另外一半的爸爸妈妈去拍，带上你们的儿子去拍，孩子去拍，太值得被记录了。这个，所以到这边呢，基本上我的家都已经给你们看光光了啦，就是长这样子哦。然后我们很满意，他进来的第一个感觉也好，他带给我们的那一个氛围也好，跟他日落日出的那一个 moment， 我们都
超级喜欢，它将会是我住过这样多间家以来，我觉得是最满意的一间。好喽，所以今天这个影片就到这边了啦，谢谢大家看到这边，然后我也很开心啦，可以跟你们分享到这一切所有，从以前到现在，所以我会继续 update 我的生活给大家看，所以大家有时间的话就来我的 channel 逛逛走走，我以后还会做各种各样不一样的东西给大家看，有包括我想要把我的牛个给发扬光大，我想要就是认真的去对待这个东西，去把它变成一个我自己的事业，大家请期待吧，一定会用另外一种面貌来跟大家见面。还有其他的，就很像我想要做节目啊，我自己的 channel 想要邀请一些朋友上来跟我聊聊天，聊天这东西可以真的是可以让人有不一样的角度去对待这世界啦，我一定会更好的。好，老婆，我们一定会更好，耶！拜拜，我们下个影片再见 ，everybody， sayonara。先给我听好 ，you better sit down， whoa whoa， 现在的开炮 ，you better sit。